湾俗语摕来谈，心识滋味是有内涵。欢迎收看《报道歌丁》，我是林显元。台湾俗语是咱祖先伫台湾这块土地的生活体验所产生的智慧。报道歌丁就要用俗语带乡亲，做伙来去看咱台湾人的故事甲文化。俗语啊，伫咧讲一粒米啊是百粒汗。这是咧劝人讲吼，这个米吼一定要好好啊，甲保守啊，爱惜啦，唔通凊彩甲讨债，因为这内面吼有真侪种田人因真辛苦流汗安尼甲种出来。这个米哦，会当算讲是咱台湾真重要的粮食的作物之一。伫咱台湾哦，唔管是伫咧西南部啦，或者是咱东部啊，拢有真侪种米吼种田的所在。这以前吼，咱祖先来到遮来开始种。日本人咧，甲咱来做改良，所以讲咱即卖的米啊，有影吼改良到安怎样呢？会当算讲吼是世界1.1的好食啦。所以讲各位啊，乡亲啊，恁食饭啊未？食饱啊未？咱今仔日吼，就要来甲大家讲看即个米的故事，甲米的一寡代志。咱就先来看一段米诗啊。猪仔是台湾上主要的粮食作物，婚姻馆的产量甲品质全国第一。唔但饲饱台湾人，而且阁销去到国外。阮即马是参农会契约的，对阮来讲有保证的迄个绩效，因拢有请专家来阮教咧。要安怎防治用迄个减农药安尼减农药减肥料安尼防治的，增加阮的产量安尼啦。较特别是这个工厂吼，伊全部拢自动化控制的系统在走。那阮吼用日本的这色彩选择机吼，来甲咱油米内底的一寡较无好的物件，像乌头啦、白粒仔啦，啊是这玻璃啦吼，来精调，吼，互咱消费者食了安心。透过检验，协助农民降低管理变数，种出优质好食的米。米的营养完整佮平均，会当提升免疫力，唔但上天然，佮真养生。农民这么用心，等来加食好米。咱哦有当时啊要讲人诶天风啊天啊，唔知影即个办事吼，啊唔知影讲吼，到底即个世事是如何的时阵，拢会甲人讲吼，啊你吼食米吼拢唔知影米价啦，啊有影啦。其实吼，咱食米大汉的即个宝岛台湾人吼，一定要对即个米啊，要有基本的熟悉甲了解着无。所以讲，咱今仔日节目中间吼，都要来甲大家来开讲有关于即个米的代志。咱先来欢迎着咱的来宾，岛南农会的米家的厂长蔡清德先生。以及咱百年米店的这个接班人吼，柯明勇先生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。厂长啊，你先来甲阮讲一下吼，咱逐工有影是食米拢唔知影米价，啊，若是唔知影米价，连食米拢唔知影讲米的种类。大部分吼，咱伫咧食米的时阵，咱拢咱拢讲红来米。是。那因为红来米是过去老一辈对台湾米的一种，咱个安尼个称呼吼。啊，问题即马来讲吼，咱伫咧政府单位内底，伊即马就伫叫做粳米吼，还是鲜米这种名词吼，这个名称吼。那所以伫咧米的部分吼，其实除了咱食饭米以外，无除了咱讲食饭米以外吼，还有咱的猪肉。其实猪肉影响到台湾的生活较侪，就是像咱除了这头前这吼，咱有着迄个腌猪肉。吼啊，长猪啦，那长猪啦、腌猪啦，这有包括咧做油饭啦、做肉粽啦，拢有用到的。那尤其咱伫南部吼，咱咧食板豆的时阵，拢有一个紫米饭吼，这种物件就是咱的紫米，这种所谓咱的这红紫米这种物件吼，这其实就是变做讲，有个人咱食猪肉的时阵讲啊，我食猪肉了，我胃肠会较无好，所以渐渐就是有发现讲，咱佫有一寡无猪肉性的米，是不是会当甲吹出来？吼啊，包括就即马咱看到这红米的时阵嘛是吼，这是咱台湾原住民的这原住民内底吼，这种红米吼，本身伊是有芳气的，嘛是算米的一种。生活当中吼，咱接触米的愈来愈侪种，那但是大部分应该8%-9%咱台湾咧食的，嘛是以这像咱食饭米，就是咱红来啊，就是咱是讲的这粳米吼为大宗。但是你若用油饭，你也无用这，啊，你咧用一款米吼，就感觉讲毋是油饭的感觉。所以讲这个饮食的这个习惯吼，跟咱一般咱台湾人咧食物件吼嘛是有这个传承啦吼。是。我这代还佫有看到讲拍七啊这个情形，啊，但是即马比我佫较少年的人吼，比咱较少年的，可能拢毋知影拍七啊这个情形。啊，即马七啊是要哪拍？即马大部分拢用机器砍数的，就是用自然机器咧烘。啊，这烘的有佫分做2种吼。伫咧进前较早的时阵，老一辈感觉讲吼。用机器烘的吼，就臭油的味，
因为早期咧伊的环境吼，甲伊的设备咧喷的，伊会喷油出来，用油咧烧，所以伊的公路无好阵，伊喷油出来，油去烘到迄个切的时阵吼，伊就有种臭油的味。所以人讲迄种味无好闻。啊，即摆环境，即摆的设备来讲吼，伊即摆有用，像阮工厂即摆拢有粗坑的。粗坑就是咱的壳脱落来了吼，啊，甲燃烧，用咧烧，爱烧起了去变做伊的迄个热气吼，烧起，甲伊的迄个水分代谢掉，吼，甲处理掉安尼吼。包括咱台湾吼，咱的航车的设备，佫卖去甲国外去的，所以台湾的这调味这个技术是足厉害的吼。那早期用拍的伫咧产地，不是产地，伫场的啦吼，伫场的咧拍这个过程当中吼，愈来愈少啊。因为几个原因就是讲吼，咱台湾的气候，下昼时啊会落西北雨，所以你向用收袂赴。啊，咱知影讲，咱切啊种物件伫产的收起来有水分，你爱甲水分脱掉的是，这过程当中伊若无顺利去脱掉的时阵，伊会臭扑去。伊虽然有处理，甲处理了无遮舒适的时阵吼。伊发现一个问题是，伊的甜度甲香气拢无去。是安尼。所以一般阮伫田的收起来，第一挂稻啊起来了后，你要甲工厂咧烘的时阵吼，原则上拢伫8点钟之内，阮就爱甲砍数。第一8点钟。嘿，对，阮就爱开始甲砍数，就爱有送风啦，啊烧气啦，甲伊水分脱掉安尼。嘿，无伊内底吼有一种迄个产地的烧吼，伊家己一直发烧，稻啊伊家己一直发烧，伊有甘水伊会发烧，发烧就我拄仔讲会变做臭扑去啦，啊无就甚至讲伊甜度会流失去安尼，嘿。所以讲就是爱甲时间落去走用的吼，啊那嘛真艰苦呢吼，毋当想讲啊，即马切啊免拍啊，但是你用干燥的，但是干燥你感觉讲无遐尼，嘛是无讲遐尼简单讲物件，牵去迄个机器内底，伊家己自然就会发生，它嘛是要有一寡期间啊吼。讲到即个维持即个米的经营啦吼，当即个。柯先生吼，这个柯明勇先生，你是米店100年的米店的这个继承人吼，会当算讲是接班人啦吼。想必吼，恁对这个米的要求甲讲究吼，一定是有真深的一寡见解甲研究。啊，你咱甲阮简单介绍一下无？较早伫日本人还未来改良咱台湾的这个米的品种的进程咧，其实大家时大人拢讲要食长米，啊，其实长米呢是较适合来做炒饭，来煮食安尼。吼啊，慢慢啊，日本人来改良了后，一寡时大人就会自然就讲，我要食饭米。啊，食饭米伊就是其实就是较 Q，啊黏性较悬安尼啦。吼啊，所以其实阮就会去开始家己伫生活中嘛去研究讲，啊，今日我若要食啥物款的料理，我就会使适合来配合啥物米。去较好的日本料理的店。吼，你若去家问讲你是用啥物米，吼，伊会讲有诶较好，伊会讲我就用高和啊。就人讲台根9号，就是高和啊，安尼，啊，若较好的中式诶，即个餐厅，比如讲我就会讲，伊就会讲我就用即个乙醛旁米。真侪即个时大人吼，因记得讲吼，以早要去买米吼，毋是像讲即摆吼，去到即个超级市场啊，就当买到各种的米啦吼。有诶呢是即个正餐人吼，伊家己摕伊厝内种的即个米吼，去即个假米的即个所在吼，去甲磨做是伊家己想要食的即个白米。啊，我印象中间吼，即个米店内底吼，啊有各种米安尼一桶一桶、一碗一碗啊，一算一算安尼，感觉讲啊，即看起来足好食款的，但是即摆拢看袂到，拢包好好。啊，关于着即个米店，我都要来请教两位吼，尤其是柯先生，你咧即100年的米店吼，你会当谈看卖讲，你对于即个米店的一寡吼印象中间的一寡记忆无？阮较早嘛无人卖米啦，啊，但是为着即间米店会使佮继续传承落去，阮就是甲即个责任甲担起来。啊，发现讲哇，坐伫咧头家迄个位顶悬吼，迄个责任真正是有够大。比如讲有老一寡迄个老客户来吼，一来就开喙讲，我要买迄个买米要做粿啦。啊，迄当阵阮抑搁当经营米店的时阵，抑搁毋知影讲到底做粿是要用啥物款的米。啊，有时嘛。刚知影讲，印象中是在来米吼，都卖在来，互人等去做粿，啊，迄个人客就无搁转来啊。吼，就是有即种笑话吼，就变成讲对即间米店嘛无好啦，吼，啊，所以阮就是做积极咧合适。后来较知影讲，原来要做粿的米吼是爱用放冷冻的在来米，爱用古米啦，吼，啊，所以其实渐渐啊吼，阮发现讲，经营这间米店是，阮家己少年的爱愈来愈谦卑，尽量会使含这老一辈，比如讲老米家店啊，或是讲老客户去含伊合适，啊，所以主侪老客户来的时阵，阮就会含伊讲一寡较早阮知影这间米店的较早的故事，比如讲有的是伊伫附近，伊家己嘛是咧卖粿，
吼。啊，过年过节的时阵啊，头家就知影讲，哦，迄当阵是主要是第四代的头家，是，吼，那因拢讲进宗啊，吼，啊进宗啊，就会记咧讲，哦，迄个过年过节要到啊，吼，对一间迄个做粿还是讲做一寡说讲点心的，因可能会需要啥物款的量，吼，随会帮你传落好，完全拢毋免点价引起烦恼啦。哦，啊，所以足侪老客户一来吼，不管是伊是买线装的，还是讲买迄个量较大的。迄当阵听到第四代头家啊头家娘，吼，包括第五代，拢登去了，登去，因就所以讲听到了目屎就流落来。是，吼啊，所以阮才知影讲，原来一间米店毋那是米店尔，即间米店是算讲地方上会使维持大家感情的一个最重要的所在。无毋对。啊，搁一方面就是讲，较早米店嘛有一种功能，就是嘛维持即个社会即个经济稳定啦。是。即个农民吼，因有时阵甚至讲无一寡钱吼来买即个农材料吼来种植，吼啊，所以参照第四代头家即种种啊，伊就会甲即个算讲借钱互农民去做种植的工课安尼，吼啊，甚至讲嘛保证讲，你的即个量吼，我会甲你采收，吼我会甲你买安尼，吼所以足侪农民吼知影讲种种啊过身去，其实因就是嘛真毋甘啦，是，吼啊，所以。阮就希望讲，即间米店会使继续甲传承落去，主要的使命感就是伫咧遮。厅长啊吼，我听讲吼，以前的米店吼，除了讲会当互人，毋若是卖米互人啦吼，啊，佫会当互人写啦，写米啦吼，啊，佫会当以牛来换钱啦吼。啊，即摆农会运作，敢若嘛像讲有淡薄仔共款嘛吼。那传统的米家大概就是地方，咱讲原贵啦，吼，敢若讲伊是地方一个最重要经济的来源吼，就是讲农民我即马册啊要袂挂，问题我囡仔要注册啊，我无钱啊，我可能大家丢啊要袂挂之前，我就一定先卖互米家。是。吼，那甚至欠钱的时阵，土地嘛底啊互米家，所以伊是一个最重要的经济运转中心啦吼。当然，这有好有歹，就是讲有人感觉讲这是敢若地方的另外一种无共款的迄种。经济势力伫咧遐呢吼，那但是伫咧米家即地来讲吼，即种运作的方式吼，伫咧农会即几年渐渐开始改变啦。是，吼，伊等的精神无变，就是讲咱含农民的感情是无变的。毋过咱开始改变一种方式，就是咱用客族的。我今仔要种什么品种？像我即摆咧种的是日本来的月光米，吼，那希望讲是毋是讲你帮我客族月光米，吼，啊，我保证什么介绍互你。是，那客族即件代志吼，进前就几个业界咧甲我问讲吼，为什么恁客族会使客族甲遮成功着吼？我刚刚讲一句话，然后讲吼，含农民客族上重要就是吼，落雨天你雨伞袂使收。是，吼，你落雨天雨收雨伞，人农民就走去。但你咧艰苦啊，你搁互伊艰苦，所以米家最重要的功能吼，包括农会最重要的功能就是讲，咱来承担农民所有的这风险，咱来收起来。所以农会即马咧做的，比较早米家，我相信责任社会责任搁愈多。是，啊，除了这以外吼，咱嘛要考虑。即马诶，这米家啦，包括咱农会，咱开这间工厂来讲，咱嘛要考虑市场需要什么物件。是，吼，因为过去来讲，就是讲咱工厂加好地方生产米，咱就卖去互消费者，卖去互这便当店啊，卖去互咱的餐厅。毋过这几年来讲吼，渐渐咱为市场的这食的方式吼，愈来愈多，包括咱有日本料理系统入来台湾啦，有一寡泰国料理入来台湾，咱得满足。因需要的米种，甲迄种口感，所以这就是咱爱含农民搁进一步，甚至咱爱含政府农粮署啦、水土保持局啦，或者是农改场、农试所，这政府单位爱合作，共同甲咱台湾的特色推广出来。所以这几年你看政府咧办农粮署咧办比赛过程当中吼，几啊种米就一直跳出来。对啊。吼，无共款的米种，就是特色，就一年一年地出来安尼吼，这是台湾米最大的竞争力啦。比赛目的伊有几个重点，就是爱黏、爱 Q。是，然后还有芳气，是，啊，这种芳气不是讲芳米种芳气，是咱台湾米有一种自然的芳，吼，那过来就是讲伊的嫩度，我都要讲的，爱佮有 Q， 爱佮有嫩，爱佮有芳气，然后食落爱佮伫咧喙内底爱佮感觉你有一种弹起来感觉安尼吼，我常常咧讲吼，你人讲好食的饭是啥物款的感觉？我讲吼，你若第一顿含人烧酒迄种感觉，就是差不多迄个食迄条饭迄个感觉，迄种感动。哦，有淡薄仔袂记的呢，袂记吼。加食米就所以加食米你就知影讲，安尼有迄种感动出来安尼吼。所以讲，这是一种对米的咱咧看米的时阵吼，伊本身伊爱有的特色啦。米一般消费者当然咱会拄着消费者要买米的时阵，伊会感觉讲啊，我这米百种安尼吼，啊品种遮多着吼，啊我是要安怎去选择我的米啦吼。那其实选米我个人有感觉有几个美感啦吼。第一就是讲，
你可能揀較好的品牌，吼，因為你伫咧市面上，你以小包装來講啊，吼，市面上咱即馬大部分兩個尾米有幾種來源嘛，包括就是講米店的尾米，吼，啊，過來就是去超市，吼，你去做者超市內底買到米。那米店尾米當然，伊可能就一寡來源的部分，伊甲你講這是倒位的米安尼吼。那因為政府伊希望講衛生管理的問題，所以伊撒講存的是小包裝的部分。那小包裝咱就看包裝面頂有標品證無？哦。然後有一寡政府的驗證的來源的迄個有存什麼 CS 的，存咱的 CS 啦、產銷利率啦、有機的啦，吼，這攏是會當參考選擇的部分安尼。是。咱自細漢啊去田花啊，看迄個野青啦、吼布蚶啦，吼啊慢慢發起來了後，咱會感覺講吼啊，這有影是這個莊腳吼是上水的風景啦。啊，但是即馬都市人啊，真罕你去看到迄個田園啊啦、田花啊啦，或者係物件。啊，真濟少年人吼，講唔知影講即個碗內即個白米究竟是安怎來的，所以講吼，咱今仔日若要講米講袂完，咱先休困一下啊。先來去扒兩喙仔飯，咱連伊轉來吼，看即個100年的古早米店，是安怎從即個要慢慢即衰微去的即個米店來起死回生顯神通。报道高阿丁，内容足丰富，有地理，有历史，嘛有人文甲故事。咱若是知愈多，捌愈深，对咱台湾就会赢日时。台南新化老街的进化米店，对清朝年间到今已經传承5代，即要活150档的历史了。我想到这个店的嘛，阮的亲人对嘛吼，啊，新化人嘛是足怀念嘛，甲100几年的老店，含这个商店吼，甲结合，啊，互这个文化当传落来，一点点安慰啦。日本时代茶做的米架占1、2楼，含米店甲做伙，经过修复过来改，阁会当芳，嘛因为安尼，怎啊闪过互人拆除的命运。较早的师傅哦，阮甲安尼用旧的一块一块啊，做较安尼落定态的手工啊，啊，大家吼拢看会到，啊，阁有历史的价值。是你卖米店的故事，啊，搁即个文化教育的传承安尼，大家会使来合适，关系到稻米产业，关系到遮济米的知识，要安怎互家己食更较好的米，吼啊，尤其是爱食台湾米这件代志，会感觉来重视安尼。我知影讲即个100年的米店吼，即个柯先生、柯头家啦吼，柯老板吼，原本毋是咧做这嘛，对无？你会当甲阮分享一个关于着你家己的体会无？首先就是一开始嘛，无想到讲会来接这间米店啦，主要就是阮就是希望讲，即个传统产业吼，已经将近150档啊，怎啊失去，真正是可惜。啊嘛，知影讲一间米店，其实伊本身嘛是真侪教育的功能伫咧内面。是。咱囡仔已经拢渐渐啊，毋知影讲即块土地发生啥物代志。好啊，所以对因食的米来开始做一寡教育，互因知影讲会使修复。哦，这嘛是阮的一个足大的一个责任啦。是。哦，但是虽然是理念安尼讲啦，吼，但是总是爱知影讲你会使讲出一套吧。所以迄当阵你打伫咧即间米店的时阵，阮咧就是。虽然讲一开始啥物拢毋捌吼，但是阮就尽量，比如讲对册吼，找册，也是讲网络的资料尽量收集。但是一方面呢，嘛是对足侪老客户，吼，甲因请教，共款的米的即个种类啊吼，无共款的风土所生出来的即个口感，吼，甲品质是真正无共的。是。我举一个例就是讲，我当咧做米店的时阵吼，有一阵啊吼，煞无去注意到。吼啊，所以阮配合的即个牛商吼，伊所送来的即个米去叫做冰冻的。哦，是。吼啊，老客户所食了一段时间，因总算讲嘛赞袂掉啊，吼，总是来甲我反映讲，你即个米吼应该是无共所在哦。是，食得出来。怎惊一条，你知无？原来知影讲对第4代正宗啊，伊咧
叫的米的时阵吼，伊就已经有掠着在地人老客户的即个口味吼。主要拢是叫婚姻，还是讲西丽迄个所在，大家阮唔知影那为什么新华这个时大人吼，因所食的即个米就是较介意食中部的，中华的婚姻的吼。啊，所以他知影讲哇，这真正是，若会使尽量含这个老一辈吼来合适吼，阮的这个知识的成长吼，较会使对着这个在地做伙来生活啦。唔通讲卖感情啦，应该是讲甲大家结好缘啦吼，这是上重要的吼。因为这虽然讲吼有足侪品种吼，啊有这个口感拢真重视吼。其实咱台湾人有影足幸福的啦，对北到南嘛，对东到西吼，其实拢真适合种米吼。你看这花莲啊、台东嘛，拢真好的米啊，咱下港嘛拢真好的米啦吼。其实米吼有影是真好啦。咱细汉的时阵，咱若感冒啊，咱阿嬷啦，唔莫讲阿嬷，阮妈妈啦吼，拢会煮迄个安梅啊来互我啉吼，啉了讲对身体真好，迄是真有营养的吼。啊，这个安梅啊吼，到底对咱来讲有啥物？到底有啥物好处啊？因为即摆拢电煮锅咧煮，是，所以电煮锅你无可能煮一半甲开起来。对。啊，早起咱拢用瓦斯鼎啦，还是用柴火咧煮的时阵吼，一开始咧，咱要迄个伊糊化就是一开始啵啵啵，咱看到白，啊，毋开始咧出的时阵吼，咧滚的时阵吼。一般老一辈拢会甲伊按鼓起来，对。啊，第一点，迄你感觉讲迄营养，啊，确实有影，伊是迄淀粉转化出来，伊是甲营养迄个成分甲弄出来。啊，你若讲较早咱咧加米的时阵吼，因为咱即摆咱咧加米，咱为着吼安全卫生较好吼，所以咱用洗米机，咱用种洗米机甲混洗掉。是。所以煮起来暗吼，可能就无较好，无较侪。啊，传统的时阵，伊咧加米的时阵，伊的粉会留伫面顶，所以伊暗吼等于会较高。是。吼，这是一种特色。食暗这种方式，敢若伫咧南部会较侪。是。北部应该主持人你要讲的北部嘛有哦。有。一般看到拢是伫咧南部这边遮吼，老一辈才会去煮暗这种物件。是。是真好吸收的，真营养的物件。所以讲吼，唔通将遐个精华拢甲洗掉去，连到迄个物件爱食完全啦吼。啊嘛吼，这个米啊有影会当煮做真侪饭啦，啊，佫会当吼做啥物粿呀吼，菜头粿啦、米粉等等吼各种的食物。所以讲吼，营养丰富，而且吼是咱宝岛的特产。咱大家吼应该爱好好啊来食咱的台湾米，来支持咱台湾的农业。因为呢，咱在地人食在地的食物，唔通搁进口伤侪外来的物件啦。咱家己有真侪物件通好食，所以讲吼，要讲这个好处吼，讲袂完，大家吼家己去发觉，唔通袂记。咱节目煞了后，大家紧去备两喙仔饭啦吼。来有机会吼，咱搁来邀请咱以后咱两位来宾来甲咱大家分享着关于这个米的好处。啊嘛，感谢恁今仔日的光临，感谢。